看视频。四十秒，我们太快手。吃罐头里真有那么多肉吗？买吧，俄罗斯罐头单张外就倒一罐，拆一罐拿着出来也挺重的，竟然是125克，一斤多点。感觉这俄罗斯人啊都挺挑食的，顿顿都是大鱼大肉，很少吃水果蔬菜。那你知道他们为什么不吃蔬菜吗？今天就看看这俄罗斯的罐头里到底有多少肉。那些忘点关注的，点关注给师兄们重复的机会吧。它的配料还是挺干净的，除了牛肉呀，都是一些调料，而且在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的情况下，它的保质期能达到2年。我去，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它上面有个拉环，用拉环把食指给打开，可以看到它上面油有点偏固体了。我去把师兄加热一下，马上回来。Later. OK 了，兄弟们，它上面标注的固形物含量大于等于45%，那它里面一半都是汤。我们只把固体啊叫出来上着称一下。看好啊，这是去皮归零过的。去皮归零后是235.6克，实际固形物占比是44%，这就是它一罐真实的分量了。大家觉得30多块买这么多肉算贵吗？而且我刚加热的时候发现了一个让我无比震惊的细节，试完师兄给大家揭秘一下它最大的秘密，师兄特工你必须得服。咕嘟，直接来块大。肉质是偏软烂的那种啊，总体来说很入味，是我们熟悉的红烧牛肉的味道。大家是不是很好奇，俄罗斯怎么能做出我们的红烧牛肉啊？看好了，它的产地是辽宁大连，根本不是俄罗斯的。综合评价。